谢谢。小西他上了。最后9分钟，家人们，最后9分钟，我们还能有奇迹吗？还会有奇迹吗，家人们？马下能众筹一下吗？还能把咱们分数往上抬抬吗？家人们，最后我们的9分钟，我们想再次为自己努力一把的，可以自由开麦拉票。软软，告诉大家你想赢，我们想赢。所有软软的家人们，喜欢软软的、爱软软的，我希望大家送出手里的所有票，好吗？不遗余力，好吗？这是我们第一次停战，希望大家支持软软，支持我们原子森林，谢谢。家人们，我们全场全麦全见过嘉年华，就我没见过。咱们家人在没在？能不能帮一把？我们动动手好吗？不要再过作老大了。领先真多，家人们，我们对面是会偷塔的啊，家人们，对面是会偷塔的，家人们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守住，好吗？我们一定要守住，家人们。还有，我们今天不论是输赢，我们跟自己打，好吗？我们打的是自己，我们跟自己打，家人们，好吧？第1名目前为止是我们的阿吴，第2名是我们的景逸同学，第3名是我们的阿瑞尔，第4名是我们的程程，家人们，有喜欢程程的话，我们点点关注支持，感谢小西，谢谢小西送来的花子，谢谢。哎呀妈，可以了，佳慧，可以了，好了，佳慧，行了，佳慧，感谢佳慧，谢谢佳慧的嘉年华，谢谢佳慧，可以了，佳慧，可以了。喜欢程程的我们支持一手，家人们，感谢佳慧，破费了。咱还有其他人能够搭把手的吗？能上一上的，我们一起跟一个好吗？到了！佳慧已经成了咱们的榜1了，我们现在能跟一个吗？到了，家人们，阿吴马上踏进100了，马上又我们还有其他人能跟一个吗？跟一个。谢谢小西，谢谢小西的花子，谢谢。对不起这人啊，不能太丢人了，100万是多少主播的梦啊，家人们！阿吴又要做到了，软软老师，你能否做到？能否今天出2个百万？哎呦，太猛了！家人们，我觉得今天就差1个，还有最后的6分钟，家人们，唯一啊，我福袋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一定要守一手塔，好吗，家人们？我们一定要守一手塔，家人们。没有点关注的，给我们左上角点点关注，家人们。没点关注的话，给左上角点点关注，家人们，好吗？很可能这分打都挺猛呀。对面还在换人吗？不能吧？还换吗？还在争求，就差一点点，最后5分钟了，最后5分钟，会有2个百万吗？先破个3先吧。2个百万应该不会。先破个3，也有可能啊，不过。求，先破个3，家人们。100万，能追上景逸，咱们就往景逸的分数对。什么？程程要追我了，家人们，我们不让他超过来，咱不能排个第4啊！不像我，咱们要排往前面排，不能倒着排啊！家人们，我们要保证厅里面第3名，我们嘎嘎有面子，我们不能保不住第3名吗？现在前3都进不去，就太丢人了，家人们。软软42.8，咱们还能不能给景逸上一下？我们能否排在第3名，家人们？第3名就行，家人们，第3名就行。还有5分钟时间啊，咱俩能上一上吗？拿个名次吧，散票能上一上吗？有一句话我们